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证坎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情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
随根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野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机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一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叩6叩7叩8叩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张志，弟子赵长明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曾许来春大德，曾许来春大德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曾许来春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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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大家，今天的导读就到这里。导读，谢谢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哦。大家晚安。各位点师、各位灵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各位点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点禅师慈悲，各点禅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护灵任，各位点禅师晚安。各位组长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徐讲师晚安。欢迎。我们今天诵经的对象啊，是
跟树林点传师的妈妈，她今天没有上线，可能是因为忙着妈妈的事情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就是回向给她的妈妈这样子。点传师的妈妈，功德，对啊，给她功德，可能